我认为工作才是美丽的，所以说能够为这个抗击疫情，为挽救病人生命啊，做出了一点贡献，这才是最大的快乐。出发了以后，我打算比较长期的在那里与他们那边的医务人员共同奋斗。说能够为这个抗击疫情，为挽救病人生命啊，做出一点贡献，这才是最大的快乐。